你在你老公眼里是怎样的人，他是怎样来评价你。我在我老公眼里就两件：第一，强势；第二，事很多，爱唠叨。其实我相信啊，一个人能把家里家外打理得井井有条的女人，大多数都不是柔柔的小女子，可能性格强势、干练、做事利索，在这个词里，在男人眼里就是不温柔、不小鸟依人的表现。每个女人都想小鸟依人，可是身后无人依靠，你怎么做小鸟依人？有句话是这么说的：有人疼时一瓶矿泉水我都拧不开，没人疼时桶装矿泉水我扛起来就走，煤气桶扛起来我就走。这就是一种无奈的表现，身后无人依靠。这么多年硬生生把自己逼成了一只母老虎，在他眼里我就是一只母老虎，什么事情都得听我安排，什么事情都得我来干。其实这个店忙里忙外的人总是我就是一天理不完的货，忙不完的事情，干不完的事情，店里店外都得我一个人在这里撑着，家里还有个店还要我管的，啥事都是我管。他就是甩手掌柜的那种，啥事都不管，孩子的事我管，进货我管，理货我管，看日期我管，啥事都我管。我也不想这样，我也想做一个小鸟依人的人，可是谁能为我撑起那把伞？哎呀，没办法，只有自己撑的那把伞才最可靠。